你还真是执迷不悟啊。什么情况？这小子竟然毫发无损地接下了我这一拳，还是拔都拔不出来的那种。你给我放手！向我的学生道歉，我就放开你。你做梦！魔气冲击！这感觉……能抵挡住我的拳法又如何？我的魔气可是无孔不入的，等着慢慢痛苦而死吧。我的头，我的头好痛，不好，意识开始模糊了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好熟悉的感觉。你终于来了，你是谁？我就是你，你就是我，这怎么可能？看来你的记忆还没有恢复，那我就帮你一把。混沌初开，你是天地赋予的第一位真神，你曾带领炎黄远征蚩尤，也曾斩杀过上古蛟龙，世人皆称你为无极仙尊。十万年前，魔气侵染三界，生灵涂炭，你设计散去一身修为，才给世间带来一线生机。现在你想起来了吗？怪不得我一直在做同一个梦，原来那是我的过去。既然你都记起来了，就快回去吧，我们的徒弟还需要你。老师，老师，你醒醒啊！别费劲了，他不过一介凡人，被我魔气入脑，只有死路一条。混蛋，跟你拼了！给我老实待着去。啊！玉清，快，快去救老师！放心吧，交给我们吧。喂，那个不男不女的家伙，我已经报警了，识相的赶紧走。可笑，我堂堂魔修还会怕几个警察？那我呢？老师，你怎么活过来了？你那不入流的魔气对旁人些许有用，但对本尊来说不值一提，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做真正的实力。步履玉莲登天阁，玉蝉遥遥照寒秋，我携云中一缕月，一剑光寒十四招。初夜，我这是在哪里？
楚夜，我这是在哪里？